吃多一点。那那多挂也不用喂。这人拿筷子吃饭练习就是够了。而且他很可爱的，对，还对的，喂，叫爸爸吧，喂，叫爸爸吧，嗯，什么是冰水啊？我只能喝热水，冷过去。你要把这个水壶放在里面，暖和。有机会想我吗？会不会想我？会啊！我也会想你的。我去台湾约你出来吃饭可以吗？很远。很远不远？我带 Jasper 一起过来找你好吗？好，很远很远。多远我都去找你。你在看谁？我看你呢。你在干嘛？我喜欢你呢，你长得那么美，长得那么可爱，我在看你。你在看我又上去哦。我可不看。那你别看我了啊。那你看我了，你看我了，你看我了。你看我也看你。